大家好，我是宋慧，今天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有关于红血丝患者在空调屋里更要补水。皮肤变得敏感可能是空调惹的祸。美眉们也许有时候会觉得皮肤干燥、缺水，毛孔也闷闷的，感觉呼吸不畅通。出现这些问题有可能是长时间待在空调房里的缘故。我们不妨来看看空调到底是让我们的皮肤红血丝出现了哪些问题呢？红血丝皮肤吹空调要注意：一、干燥缺水。红血丝皮肤比较干燥，空调房里也比较容易干燥，肌肤长时间处于一种缺水的饥渴状态，干燥是难免的。而干燥的皮肤往往又会产生细纹、出油等一系列问题。不要以为皮肤只是轻微的缺了点水而已，长此以往，红血丝皮肤就会接踵而至，恶性循环。大家如果有关于红血丝、敏感肌肤、痘痘、痘印、美白淡斑、激素脸的问题，都可以加宋慧老师的微信。宋慧老师的微信是95224253，95224253。宋慧老师可以给你一些护肤方面的指导和建议，让你在护肤的道路上少走一些弯路。而空调房里空气流通不畅又干燥，干巴巴的皮肤很容易就变得异常敏感，一点小刺激就会变红，甚至产生红血丝或者是过敏反应，严重的还有可能产生炎症等等。三、及时补水，注重保湿。如果每天上班都会长时间吹空调，并感觉皮肤干燥，就要开始注意随时补水，不妨在办公室准备一瓶保湿补水的喷雾，或者在午休间隙给自己做一个补水的面膜，这样能让皮肤干燥缺水的状况得到一定的缓解。不管是不是在空调房还是在户外，如果感觉皮肤变得敏感发红，建议美眉们就要开始使用零刺激温和护肤品，尽可能选用医美功效的护肤品，防止皮肤受到过多刺激而变得更加的敏感。大家如果有关于红血丝、敏感肌肤、痘痘、痘印、美白淡斑、激素脸的问题，都可以加宋慧老师的微信。宋慧老师的微信是95224253，95224253。宋慧老师可以给你一些护肤方面的指导和建议，让你在护肤的道路上少走一些弯路。今天的内容就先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咱们下次再见。